周若失其路，天下群雄皆可诛之。我不会受制于任何人。哥，沈巍是不是通敌卖国？其他人来日再会。先生受我以示书，我为先生杀素仇。中人之资，各位大人，你放过我，我便会放过你。我不信命由天定，我志不在君子，也不在好人。今日之事，我要西鸿轩拿命来抵。先生，跳舞啊，你配吗？你说的到底是真话还是假话，对我而言根本不重要。我的梦魇是我自己。但这世间总要有人做乱臣贼子。谁能踏上那巅峰龙椅，谁才是正统。